我在这份报告里面呢，就看到一个蛮励志的故事啊。这一个故事的主人翁他叫做约翰，他本来收入是很不稳定的，后来他参加了这一个 PEKB 的课程过后呢，学到了一些什么啊？学到了这一个手机和电子零件的这一个维修上面的技能。只用了大概2个月的这个时间的培训啊，再加上政府可能会给一套启动的这个工具呢，他就出师了。那后来呢，他跟朋友合伙开了一家电子产品的这个维修公司，不仅仅是修手机连这个对讲机这种设备他都能够修啊。你们猜一猜他半年赚了多少钱呢？差不多6万令吉啊。那平均下来1个月大概也有1万块钱的这个收入。从一个需要帮助的人现在变成了这个高收入群体。这就是技能改变命运